吴女士想要一个说法，江先生也愿意陪着她来把道理说清楚讲明白。那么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为何吴女士如此难以释怀？而江先生的父亲在他们的矛盾当中又扮演着怎样的角色呢？一切还得从6年前江先生生意失败开始说起。那时为了还债，江先生陆陆续续向吴女士借了50多万元钱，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江先生用房子抵押的一笔银行贷款又要到期。我不帮他还的话呢，房产就要动资了嘛，动资就要拍卖了嘛，这样子嘛，我帮他买下来的。为了救急，吴女士决定买下男友的房子，这样一来男友就可以还清银行的贷款，同时欠他的50多万也可以一笔还清了。我把68万一次性把他银行里面的房产本嘛拿回来了。那前面的钱50多万和68万加起来120万是给他的房款。对，因为房产过户需要缴税，江先生又出了一个主意，两人结婚把过户性质由买卖变成夫妻赠与，这样税就不用缴了。我们想了一个办法嘛，就是用结婚证来走赠与逃税。我们就商量好了，第二天就去登记了。双方一拍即合，却不料这种处理方式给他们以后的矛盾埋下了伏笔。一段时间之后，吴女士想把这套房子卖掉，在江先生的劝说下，卖房的事交给了江先生的父亲来办。很快房子卖出了，而且还赚了钱。我房子买过了120万，卖了137万。但一个意想不到的情况却发生了，在交易完成之后，江先生的父亲居然扣下了吴女士的一部分房款，而且数目还不小，15万。在吴女士去讨要的时候，江先生的父亲却甩出了一份协议，一份吴女士从未见过的协议，这让吴女士错愕不已。我就是委托他父亲嘛，我也不知道后面杀出一个程咬金，他和他爸签了一张养老协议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说的是我一个73岁的老人，夫妻二人年老多病，靠退休金生活，今后一年老一年，找保姆护理。目前市场价格包吃包住，保姆费每月是4500到6500，我夫妻二人每月退休金5000多元，不吃饭也无法支付保姆费用。那我夫妻二人留下房产2处，已过户给2个儿子，所以决定在2016年1月份起向2个儿子要回部分房租，每人每月支付3000元给父母，直至去世。如果儿子要卖房，在房价中拿出12%给父母做养老金。也就是说，父亲说的这套房子转给江先生，那么卖房子的话就要收取12%的这个养老的费用。对、啊、是这个意思吧？对呀、啊。嗯，他爸嘛跟他就是有那个养老协议了嘛，就是早期预算好了的吗？把这个款项扣下了吗？看到这个协议的时候你认可吗？这15万给江爸爸，这是他的事啊，我怎么认可啊？那是我的利益啊，我的尊子家啊，我房子买过了120万，卖了137万，这是我的。他问题是他全部这设计好套好了，就是我是一个代替他怎么样利用我的，一个全部在利用我的。